而且通用为 C919 项目投入了大量的研发资金，一旦断供，首先通用的研发资金就会全部打水漂，这是杀敌800自损1000啊！咱们还在短期内能找到替代品。而且 C919 和华为是不一样的，如果中芯国际用纯国内技术，在3年内就能突破5纳米的技术，美国也就不会进华为的芯片了，因为没有意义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 C919 从今年2月份折腾到现在，一直没有被断供的真正原因所在。还有网评说 C919 是组装货，不是国产的说法肯定是错误的。C919 的整体设计是中国人自己做的，具体包括飞机的总体方案自定，气动外形由中国自主设计，自己试验完成，飞机的机体从设计、计算、试验到制造全是中国人自己做的，系统集成也是中国人自己完成的，一共完成了102项关键技术攻关，主要涉及气动技术、新材料、强度设计等多方面。还有咱们的研制团队利用当时全球最快的计算速度每秒4亿亿次的天豪2号超级计算机，算了整整6天。有了这些，我们就具有 C919 的自主知识产权，想怎么生产就怎么生产，想怎么改进就怎么改进，想卖给谁就卖给谁，不需要取得任何其他国家的同意。如果这都能叫组装货的话，那苹果手机也是组装货，特斯拉汽车也是组装货，甚至波音、空客都是组装货了。一架波音787飞机，上百万个零部件来自世界各地，最后由波音完成组装，国产化率只有35%。与其说是飞机制造商，不如说是飞机设计商和组装商。所以波音、空客真正的核心技术是对飞机的自主设计能力。而且这个所谓的组装，真要像他们说的那么容易，世界上就不会只有波音和空客2家垄断。另外，商飞是商业飞机公司，首先要考虑的是生存问题，全球招标择优录取，然后才是逐步推进国产化比例的问题。比如美国霍尼韦尔中标的辅助动力系统、飞行控制系统、机轮刹车系统和导航系统都是全球排名前3的。单纯从商业角度考量，肯定选择霍尼韦尔了。不仅仅是我们，就连日本的支线客机 MRJ 使用的核心系统都是美国的。日本的 MRJ 类似于咱们的 ARJ， 给大家看一下日本 MRJ 的供应商名单。27家一级供应商里面，美国11家，日本7家，法国4家，英国3家，空客1家，中国台湾1家。那再看看日本供应商造的都是什么啊？舱内照明、起落架、机体构造、系统轴承、机体和阀门。美国主要提供的是发动机、辅助动力、飞控系统、液压系统、惯性参考系统、尾推，还有座舱控制面板。法国提供燃油系统，英国提供舱门的控制器。按网上有些人的说法，日本这也叫组装货，只会造壳子，核心技术全是欧美提供。更重要的是，中国的飞机整体设计由本土团队完成，而日方的 MRJ 则聘用了30%的欧美技术人员进行飞机的整体设计。也就是说，三菱重工2000名研发人员中有600人是世界一线外援。所以我真的搞不懂为什么会有人嘲笑飞机设计不是核心技术。如果日本人真的能自己搞定 MRJ 的设计工作，也就不会花那么多钱请外援了。要知道 MRJ 可是80-90个座位的支线小飞机，而我们的 C919 可是160个座位的干线大飞机。飞机越大，设计难度越大，所以从侧面我们也可以看出中日在飞机设计领域的差距到底有多大。这个也是我不带个人感情色彩，实事求是的讲，没有刻意贬低别人抬高自己的意思。还有之前看到贴吧有人嘲讽造飞机壳和造手机壳一样简单，但他们不知道飞机壳也是核心技术之一，机身应用了大量先进材料，铝合金、钛合金、碳纤维复合材料、玻璃纤维复合材料等，因此才能减重3%。气动外形和机身材料都是不折不扣的高科技，全世界能搞定的国家屈指可数。刚开始我对国产化比例也有过质疑，但是大家抛开情绪，静下心来仔细想想， C919 定位于市场竞争，如果全部零配件国产化，不搞全球招标，结果可能就是性能不佳，可靠性低，比如耗油率高，维修成本高，飞行延误多，就这些就会直接导致这款飞机无法在市场竞争中存活。所以目前大量采用西方技术和产品都是别无选择的事情，包括日本也同样别无选择。在我看来， C919 的模式和苹果把制造手机的业务交给富士康都差不多，设计归自己，功能、性能、标准、验收自己来定。虽然我一直在说我们有能力国产化，但是咱们自己也要明白，在民用飞机领域相比美欧，我们还是个新兵蛋子，还有很长的路要走，很多的坎儿要迈。我看到网上很多人在说，既然美国不给我们适航证，我们就只玩国内市场好了。光一个国内市场的需求 ，C919 的产能都满足不了，国外买不买我们是真的不关心。刚开始我认为咱们太过情绪化，眼光不够长远。
但后来仔细想想，说的也没什么不对。咱们的大飞机项目必将触动国际既得利益集团的神经，真的不要低估美国和欧洲政商合谋扼杀咱们民用航空工业的决心。美国人和欧洲人比许多中国人更明白，一旦中国建立起了大飞机的开发平台，问题就不再是中国产品刚出现时的水平是低还是高，而是中国的技术能力一定会通过这个平台成长起来。这才是最让他们感到害怕的事情。按理说，适航证本来是为了保证民航客机的安全性能，如何强调安全都不过分。但是美国和欧盟的适航证现在已经变成了打压竞争对手的工具，根本就不是什么公平公正的东西。就拿我们的 ARJ21来说，处于试飞阶段，我们就已经开始向美国和欧洲申请适航证，实际的试飞表现也满足欧美的适航标准，但是他们却以各种理由拒绝颁发适航证。而且从首飞到现在已经过去了13年，已经有10多架在运营了，但即便如此，他们依然不给。未来20年，全球对于大客机的需求量就有上万架，仅仅咱们国家就需要8000多架。这么大一块蛋糕，大部分都会被波音、空客给吃掉。他们是不允许别人和他们分食的，他们需要维护自己在国际市场的垄断地位。在 ARJ21获取适航证试飞期间，美国的 FAA 甚至将一些项目交给咱们的竞争对手波音审查。这种既做选手又做裁判的行为，实在是让人行啊！对此我们要明白的是，即便是美国或者欧洲都不给我们适航证，我们也要坚持飞。不能飞国际航线就飞国内航线，咱们有特殊的大国效应，市场足够大，养得起一个民机工业。回想一下50年代末，那个时候苏联也是对我们进行全面的技术封锁，很多工程项目都是半途撤走专家，带走图纸，有些关键项目甚至连一片草图都没有留下。我们还不是依然凭借自己的聪明才智、自力更生、艰苦奋斗的精神，在两弹一星上创造了世界奇迹吗？那个时候尚且如此，更何况现在有完整的工业体系在做支撑。C919所承受的质疑和批评和曾经的中国高铁何其相似，可现如今中国高铁已经拿下了全球70%的市场份额，不知道当初那些刻意抹黑的人现在作何感想？